别，猎手，我来打扫。别吃，猎手。大家好，我是蒂姆多多。不知道各位的家里有没有过蟑螂？自从我们家养猫之后，我家就再也没见过蟑螂，连蟑螂的尸体都没看见过。而且呢，我1年前搬家了，新租的家就像住在山里，环境特别好。房东都和我说了，这里蟑螂特别多，别拿这个理由退租。于是呢，我天天都想着抱着猫去抓蟑螂。但是过了1年了，连根蟑螂的毛都没看见，我严重怀疑蟑螂是不是被你们都吃掉了。15块钱一只的实验蚊子，猫咪随便抓，爪子拍。空口直接吃，我就有疑问了，蟑螂也一样吗？随便做出了这只遥控蟑螂。为什么要遥控蟑螂呢？不是因为我怕真的蟑螂，而是因为万一他们连这个假的都不玩，那买的实验蟑螂不就浪费了吗？干净的实验蟑螂很贵的。来测试一下啊，你们到底抓不抓蟑螂啊？北极狐同款捕猎姿势。直接散架了，就我们可爱的这个机械蟑螂君被彻底干碎了。看来我们家有两只猫是真的抓蟑螂，还有几只好像有点害怕蟑螂啊。这时候你们就要说了，你这个假的蟑螂怎么跟真的蟑螂比啊？其实呢，很多女粉看见真的蟑螂可能就直接取关我了，所以呢，这个可爱的机械蟑螂君呢就是为你们做的，求求了，不要取关啊。接下来呢，像我这样不怕蟑螂的人就可以留下了，点个关注，因为下面就要上真家伙了。怕蟑螂的女粉真的可以丢了啊。外公外婆，无菌蟑螂有吗？没有啊，没办法，只能自己买无菌实验蟑螂了。哇，实验蟑螂80块钱半斤不到，比牛肉还贵。蟑螂来了，实验蟑螂，100%无菌，你别溜呀！我操！我这，你不是不怕吗？我是不怕，但是这里好像有点太多了，我一下子没适应啊。待会儿等嫂子来了吓吓她。米宝，蟑螂怕不怕？怕。那你怎么不逃啊？你还看得特别认真了。我知道还有很多女粉硬底子要看，所以呢，我随便做了一个无接触测试猫咪抓蟑螂器械。蟑螂从这里放进去，上面呢还有一层薄膜，猫咪完全触碰不到蟑螂，像在打游戏一样。下来，兄弟们。好，有蟑螂好像出去了。好，有没有蟑螂进去了？你要干嘛，调调？看来迪欧是真的可能会抓蟑螂，于是呢，我又加了点蟑螂进去，就想看看其他几只猫到底会不会抓。结果呢，这东西好像没设计好，猫一多，蟑螂都被压得跑不动了，自然呢，猫咪也就没了兴趣。尤其是猎手，太胖了，直接把蟑螂都压死了。猎手，你太重了，蟑螂都被你压死了，看到没有？小条都抓不了了。猎手这个一上来，蟑螂全都不能移的，你看又被这猎手踩死一只，踩爆浆了都。为了给大家追求真理，我豁出去了，直接拿出我之前测试猫咪抓蚊子的箱子。这样才对嘛，要动起来才能知道猫咪抓不抓呀。上！逃得掉啊！死
了。而且呢，欧里还有一招乔家的绝技。三秒钟，请蟑螂吃了十拳，蟑螂好可怜，不管躲到哪里，猫猫都能逮住它们。唯独啾啾不杀蟑螂，还拿屁股保护住一只。大概也就五分钟左右，价值20块的蟑螂全军覆没。能不能用吸尘器？你就是吸出来。不可以。正当我在和老婆争论到底能不能拿吸尘器清理蟑螂的时候，我操！猎手在吃啊！别，猎手，我来打扫。别吃，猎手，别吃！哎。Triple kill. Oh my god! 第一个看着猎手吃，他也吃了。那猎手接着吃。Penta kill. 不是，你们吃个蟑螂还要抢啊？最后一次。好了。这点我还挺满意的。这猫还能要吗？我反正近期不太会跟它亲亲了。终于困扰了我这么多年的疑问又解决了一下，为什么我们家没有一只蟑螂，连蟑螂的尸体都找不到？就刚才的表现啊，全都被猎手给吃干净了。所以呢，如果非常怕蟑螂的女生，对不对？或者家里有很多蟑螂的人，买只猫吧。你以为猫只会抓老鼠，它还会抓蚊子、蟑螂。之前抓蚊子那期啊，因为答应大家点赞过10万，就给大家看一下猫咪到底抓不抓蟑螂。我言而有信，而且买的是那种可食用实验蟑螂，3块钱一只啊，就已经把之前的坑都填了。别无所求啊，只求大家不要取关。那这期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不立什么 flag 了啊，我感觉你们还会要更怪的东西来坑我，好吧？那这个系列就到这结束了啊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哎，但是还剩下这么多蟑螂怎么办？好了，来。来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哦，有鸭子来了，哦，天鹅也是，天鹅也是。